找我来什么事儿啊？是这样的，明天我想让你陪我去趟高科产业园，我爸爸在那边投资建了个厂，还没有投产呢。我想让你过去看看，帮忙出出主意。我能出什么主意？再说明天真的不行，我女儿出院了，爷爷奶奶想叫着她一块吃顿饭。她出院了，那她现在身体状况怎么样？别的都还好，就是听力有问题。 那你们明天去哪儿吃饭呢？是在家里吗？啊，不，就在家附近饭店。哦，那算了，咱们改天吧。对了，光明，明天吃饭我可不可以跟你们一起去呀？你去不合适吧？我还请了婷婷她姥姥呢。 是把我当成外人，我都怀了你的孩子了，还有什么不合适的？ 什么时候把孩子送回来？就2个多小时吧，就在家附近的荣誉饭店。去吧，跟爸爸去。听话。跟姥姥再见。再见。 小李啊，你怎么喝水呀？怎么了？ 没事，阿姨，我就是这两天老觉得有点恶心，也不知道到底怎么了。多久了？大概1个星期吧，就是觉得恶心。光明啊，你们俩？哎呀，我上个洗手间。光明啊，他是不是有了？是你的？ 妈，婷婷在这儿呢，咱不说这个，回头再说。她又听不见，听见了也没关系。要是你的，你们赶紧办手续结婚，听来个肚子办事儿，让人家笑话。结什么婚呀，妈？这压根没这打算呢。这都怀孕了，还没什么打算。我看这个小李姑娘挺好的，你们早晚要结婚的，赶早不赶晚。妈，您肯定跟我爸头一次跟人家见面就说结婚。 这太轻率了吧！太轻率了吧！你不轻率，能把事情弄成这样？婷婷，婷婷，哎，你没事吧，公主？光明，妈，你照顾一下。小李怎么了？怎么了？阿姨，我肚子疼，肚子疼，哎呀！ 婷婷，婷婷，哎呀，对不起啊！医生怎么说？没事吧？流产了，流产了，孩子没了。哎呦，这婷婷一撞啊，把我们老许家的后给撞没了。 阿姨，你可千万别怪婷婷，她还只是个孩子，况且她根本就不是故意的。妈，公主，没什么事儿吧？没事儿，那事儿大了，流产了，孩子没有了。啊！光明，对不起。 我本来是想把我们的孩子给生下来的。
可是我自己那么不小心，没有保护好他。今天这件事情怪你，同意吗？我也没想到小李会去。我告诉你，你妈傻，但你爸不傻。 小丽这个孩子不简单，比丁雪聪明，有心眼儿。他不会是拿怀孕来要挟你结婚吧？可医生的诊断证明就在那儿了，咱也不能不信。都这个时候了，咱们还是别再乱猜疑了。我不是瞎猜疑。 可是，如果再出现今天这样的情况，那该怎么办呢？儿子，妈想跟你说几句心里话。我知道你心疼婷婷，婷婷呢也挺可怜的。我跟你爸也心疼她，可是。 你把他带在身边就一定好吗？您什么意思啊？你想啊，你工作这么忙，哪有时间照顾他？我跟你爸呢，岁数也大了，我身体也不好，指望小李。就算你们结婚了，可毕竟不是亲生的。我跟你爸的意思呢，就是。 该给钱就给钱，该治病就治病，把婷婷给他姥姥，咱们不亏待他就是了。妈，这是您的意思，还是您跟我爸商量过的？你爸听我的，这样对大家都好，对婷婷也好。妈，如果婷婷是个男孩。 你还会这么说吗，梦珠？你恢复的还好吧？ 我给你带了点汤，我没事了，你不用担心我。我给你盛出来。不用了，光明，我们的孩子没了，我真的好难过。 孩子没了，没事儿。现在你的身体是最重要的。光明，你是不是只有一个婷婷就够了？没有啊。虽然你嘴上不说，但是我都知道，你一定是松了一口气，对不对？我真没这么想，真没有。梦珠，你也不要怪婷婷。 我没有怪过婷婷，不管你怪不怪她，我知道你心里边不好受，可是不管怎么讲，梦珠，现在你的身体才是最重要的。我要你记住，你欠我的，你这辈子都要记住，你是欠我的。